各位小二班同学大家好，我们进来复习关于 H&M8 的生字。H&M8 呢是跟鸟有关系，所以我们会去学习鸟怎么说，还有鸟的身体的部位。好，我们开始咯。鸟叫做 burung， 好，那我们看怎么 H&M 怎么写哈 ，bu rung burung bu rung burung burung 的意思就是鸟，就是英文的 bird。OK， 我们再来复习两次 burung bu rung burung bu rung burung。什么呢？在中文里面，不管是鸟还是鸡的嘴巴，我们都叫它叫做喙。好，何谓喙？喙是比较硬的哦，因为它是要啄虫子来吃，所以叫做喙。那在马文里面呢，喙叫做 paruh 哈。那我们看怎么 H&M 呢 ？pa ruh paruh 就是鸟的嘴巴喙哈。pa ruh paruh。在英文呢叫做 beak，OK， 那 paruh 我们再念多两次 ，pa ruh paruh paruh， 有翅膀哈，所以翅膀呢叫什么呢？在马文里面叫做 sayap， 英文的 wing 哈。好，我们看一下 sayap 怎么念呢 ？sayap sayap sayap 就翅膀。好，再念多两次 sayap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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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ekor。 那同学有发现到吗？老师用浅色的 e， 这个浅色的 e 呢，表示它是念成 a 的音哈 ，a 的音不是念成 的音哈，是念成 a 的音 ，e kor kor ekor 就是英文的 tail 尾巴。好，我们再念多两次 ekor ekor ekor。 那最后一个生字呢，就是鸟会飞嘛，那因为我们都知道它叫做 fly 飞。那在马文里面叫做什么呢 ？terbang terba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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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飞。好，再念多两次 terbang terbang terbang。 那希望同学再次的去复习它，念熟为止。好，礼拜一考哦，加油，拜拜。